你在今天把圣灵赐给了所有属于你的人，愿你的圣灵与我们同在，使我们有能力。愿你的圣灵充满我们的思想，引导我们思想真理。愿你的圣灵充满我们内心，洗掉所有的恶念和不洁的欲望。愿你的圣灵充满我们的口，保守我们不说错话，并借着我们所说的话，让别人能认识你。愿你的圣灵充满我们的眼，保守我们不看不讨你喜悦的东西，只是一直定睛于耶稣身上。愿你的灵充满我们的手，保守我们工作勤奋，热心服事。愿你的圣灵充满我们一生，因着你的能力而坚强，因着你的智慧而聪明，因着你的爱而美好。永在永福的主啊，你差遣圣灵来当我们的老师和向导，让我们无论被圣灵带到哪里都紧紧跟随。求主帮助我们不畏惧，随时等待着圣灵的教导。求主帮助我们不畏惧壮胆的行动，只要是出于圣灵的激励，便全力以赴。求圣灵运行在所有人心里，让每一个人都能发现真理，传播美善，生活在爱中。求主帮助我们完全降服圣灵的带领，以便让我们得到装备来为主做工，服侍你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，阿们。好，我们一起低头做个简短的祷告。慈爱公义圣洁的阿爸天父，我感谢赞美你，你是创造宇宙万物唯一的真神，奇妙的上帝。求主赐给我们一个谦卑柔和顺服的心，让我们凡事奉主的名行在主的旨意当中，因为你的话语是我们的指南，有你的圣灵和你的话语指引，我们必不偏离左右。好叫我们每天行在你的光中，就必得见光。感谢主的恩典，求主的圣灵充满在这里，并兴起你的教会。求主赐福今天来到你殿中的弟兄姐妹们，不管在职场，还是在家庭中，还是在教会的服事当中，都蒙恩蒙福。主啊，用列邦的人都来认识你，愿你的名在全地被高举，用万国万民都在你的施恩宝座前赞美敬拜你。求主赐福，奉主耶稣得胜的名感恩祷告，阿们。